昨天脸书有提到说，因为赖清德现在提名了很多大法官都是表态废死，那是不是也形同对死刑设下一个关卡？那会在就是赖清德表态之前的话，是国会这边拒审人事案吗？我相信国会会扮演一个最坚定的守护者啊，尤其是代表民意来守护啊我们所有的民意。我已经说过了，大法官绝对不可以成为抽佣的对象，大法官不能够成为颜色的代表人或者是意识形态的守护者。如果有这样子的一个颜色的代表或意识形态的守护，甚或是抽佣，我相信国会一定不会让他过关。党团呢，刚刚在那个大法官昨天的解释当中，第一时间是说大法官听到民意，那这是不是跟我们这边有点不一样？我昨天听到的都是一样的看法，我们的共同的看法就是设下重重的这些障碍啊，造成实质上或者是整个的民存实亡等等的这样的一个论点，这些都是我们大家共同的看法。那